备婚已经够烦了，老公还在旁边打呼噜。不行，不可以！快给老公按这几个地方：第一，迎香穴在鼻翼两侧的位置，每次按压1到2分钟，能帮助缓解鼻塞。第二，天突穴处于胸骨的中央位置，可以舒缓咽喉的不适，让呼吸状态更顺畅。第三，膻中穴在两乳头连线的中点处，按压时搭配深呼吸，每次1到2分钟，能够舒缓胸闷的感觉。第四，太渊穴在腕掌横纹的桡动脉位置，左右手交替按压，每次1到2分钟，帮助调节肺部气机。第五，合谷穴在手背第2掌骨之间的位置，左右手交替按压，每次1到2分钟，舒缓身体的紧张感，让呼吸更顺畅。